下凡失天然，中土有缘分。继往开来万巴春，白杨逢运到现存。青红蕴意义，阳光普照道德扬，万邦咸阳运大同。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。千经万典有，会闻真经说因由，有缘名师会相求。开泰白杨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。善智于止离苦轮，二六十首一，五气朝元，祭杯，儒家姓莲陈，花座古名上江会远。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行事归依安，亲民善男女，今闻悟透莫迟疑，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学治中庸病，心诚百经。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本尊至贵点灵台，应运开泰万象财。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市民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？过勿惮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不害桃。士农及公仆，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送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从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皆却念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。福禄前缘亨利贞，诵此活佛经，功福慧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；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先。真经广布十方界。诸尊菩萨同赞曰：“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园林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‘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吾诵此经，奉上呈神桌，确保尔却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。”功德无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南无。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。奉请南南无无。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。十叩首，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恭送。